不要追随自己的激情。我们越是关注于热爱自己所做的事情，最后越不喜欢去做。在所做所有事情之前，总是试图抽象地做出评判，这是一个可悲的错误。对于自己想做什么，我真的很困惑，困惑到连自己付出了什么代价都没有意识到。人们总是急于开始生活，但这是个悲哀。要在某方面有所擅长，这需要时间。除了激情，乔布斯还有什么没有告诉你？做你爱做的事，钱就来了。2005年6月，史蒂夫·乔布斯站在斯坦福体育场上的演讲，准备向斯坦福大学的毕业生们发表演讲。乔布斯穿着牛仔裤和拖鞋，罩着一件毕业袍，面对23000人做了一个简短的演讲，主题是自己人生中的经验教训。演讲进行到大概1/3处时，乔布斯提出了下面这条建议：你需要找到你所爱的东西，成就大事的唯一方法就是热爱自己所做的事。如果你还没有找到，那么继续找，不要停下来。演讲结束时，全场响起掌声。虽然乔布斯的致辞涵盖若干不同的经验教训，但他强调要做自己热爱的事情这一点被放到了突出的位置。例如，在有关此事的官方报道新闻中，斯坦福大学通讯社报道说，乔布斯督促毕业生追求自己的梦想。不久，一份非官方的演讲视频被放到了视频网站上，之后像病毒般被传播开来，并且获得了超过350万的点击量。后来，斯坦福大学官方发布的视频又获得了300万的点击量。人们对这两个视频的讨论集中在热爱自己的工作的重要性上。总结起来有下面几种反应。最宝贵的经验就是找到自己的人生目标，追随自己内心的激情。人生苦短，不能一直做着自己以为必须得做的事情。追随自己的激情，人生是给活着的人的，激情是生活的动力，对自己的工作怀有激情才是最重要的，不要停下来。阿门。换句话说，在这份演讲的数百万观众中，很多人兴奋地看到乔布斯这位打破常规思维的大师认同了一条我称之为激情假设的诱人的职业热门建议。激情假设认为，要获得职业幸福，关键是首先搞清楚自己的激情所在，然后找到一份与这种激情相匹配的职业。这个假设是当时美国社会最老生常谈的话题之一。我们这代人有幸可以选择如何度过自己的人生，但从小耳边就充斥着这种信息：要崇拜那些勇于追随激情的人，而同情那些安分守己、循规蹈矩混日子的人。这种信息无孔不入，要是不信，下次去书店时，你可以花几分钟时间浏览一下职场建议书籍，略过简历撰写和面试礼仪方面的指导手册，没有一本书不再推销这种激情假设。这些书有着诸如职业匹配、连接自我理想工作的桥梁、做自己透过人格类型的奥秘、发现属于你的完美职业之类的书名，并且许诺只需要做到几个人格测试就能找到梦寐以求的工作。最近，一种更具杀伤力的新型激情假设正在传播开来。它是绝望地声称，就本质而言，传统的隔间式工作是糟糕的，而且在激情的要求下，个人得自谋生路。这些书有着类似《逃出格子国》这样的书名，正如一条评论所描述的，这本书教了一些小窍门来哄自己开心。此类书籍以及成千上万的全职博主、专业顾问，以及围绕着职场幸福的核心问题打圈圈还自称大师的人，全都受着同样的内容。
要想幸福，你必须追随自己的激情。正如一位出色的职业规划师告诉我们的，做自己爱做的事，钱就来了。这已经成为职业咨询这行实际的座右铭。职场竞争力，这里存在一个问题，撇开这些让你自我感觉良好的口号，如果我们仔细研究一下像乔布斯这样有激情的人物真正是如何开始自己的事业的，或者问问科学家们能够影响职业幸福感的究竟是什么，那么问题便不那么简单了。你会开始发现一些不对的苗头，稍加推敲，看似言之凿凿的激情假设便会土崩瓦解。最后你会不安地意识到，追随自己的激情或许只是个糟糕的建议。大约是在完成研究生学业后的过渡期间，我开始推敲这些苗头，最后我彻底否认了激情假设，并且开始探索哪些方面对打造自己热爱的工作才是真正重要的。规则一专门设定对激情展开讨论，因为追随自己的激情是个糟糕的建议。这条认识是后面所有内容的基础，也是最好的切入点，就是开头提到的乔布斯的真实故事以及苹果公司的创立过程。别听他说的，看他做的。假如你在苹果公司创立前见过年轻时的乔布斯，可能就不会把他归为热衷于创业的科技公司的人。乔布斯曾就读于里德学院，这是俄勒冈久负盛名的文科飞地。上学期间，他留起了长发，并且养成了光脚走路的习惯。与同时代的其他科技先知不同，学生时代的乔布斯对商业和电子都不怎么感兴趣。而且是喜欢研究西方历史和舞蹈，还对东方神秘主义有所涉猎。入学1年后，乔布斯就辍学了，但仍在校园里待了一阵子，睡在地板上，去当地的克利须纳神庙蹭饭吃。他的特立独行使其成为一个校园名人，用现在的话来说，就是一朵奇葩。杰弗里·杨在1988年出版了一本调查详尽的传记《史蒂夫·乔布斯：过程即是奖励》。他在书中写道，乔布斯最终厌倦了靠救济生活，便于20世纪70年代回到加利福尼亚的父母家中，给自己在雅达找了一份夜班工作。这家公司之所以引起他的注意，是因为他们登在圣何塞信报上的广告写着好玩又挣钱。在此期间，乔布斯把时间花在了雅达利以及大同农场，后来是一家位于旧金山北部的乡村公社。他曾几个月没去雅达利上班，而是去印度进行了一场托钵僧式的精神之旅。一回到家，他便去了附近的洛斯拉图斯禅修中心，开始认真修行。1974年，在乔布斯从印度返回之后，在当地一名亚历克斯·卡姆拉特的工程师开了一家叫接入电脑的计算机分时服务公司。卡姆拉特找来史蒂夫·沃兹尼亚克的，想设计一个终端系统，用来让客户接入他们的中央计算机。与乔布斯不同，沃兹尼亚克是个真正的电子高手，他痴迷于科技，并且在大学里系统地学过相关知识。不过另一方面，沃兹尼亚克对商学一窍不通，于是他让朋友乔布斯来处理相关的细节安排，一切进展得很顺利。直到1975年秋天，那个时候，乔布斯离开了一段时间，因为他要去大同农场。可惜他没有告诉卡姆拉特这件事，等回来的时候，他的位置换成了别人。讲这个故事的原因是，这些行为并不常在热衷于科技和创业的人身上出现。然而，此时距离乔布斯创立苹果公司不到1年。换句话说，在创立他梦想的公司之前，乔布斯是个有点矛盾的年轻人。他追求心灵上的启迪，而接触电子行业不过是为了赚点快钱。
在这一年的晚些时候，带着这种心态的乔布斯偶然迎来了他的人生转机。他注意到当地的计算机迷兴奋于套装电脑的出现，这些发烧友们可以在家里组装电脑了。对于这个令人兴奋的事情，不止他一个人注意到其发展的潜力。一个雄心勃勃的年轻哈佛大学学生看到杂志《大众电子》的封面，出现了第一台套装电脑。后来，他成立了一家公司，来给新机器开发一套 BASIC 编程语言，并最终辍学去经营事业。他给他的新公司起名叫微软。乔布斯竭力让沃兹尼克接受自己的想法，设计这种套装电脑的电路板，然后卖给当地的爱好者。他们最初打算每块电子板花$25的制作成本，然后以$50卖掉。乔布斯总共想卖100块电路板，这样一来，除去板子的印制成本以及最初的$1500设计费，他们还能小赚$1000。不管是沃兹尼克亚还是乔布斯，他们没有丢下正常的工作，这完全是他们在业余时间搞的一个低风险项目。但是从这一刻起，故事便迅速向传奇方向发展。乔布斯光脚来到了字节商店，这是保罗·特雷尔在山景城开的一家极具先锋意义的电脑店。乔布斯向特雷尔销售电路板，特雷尔不想要纯电路板，但他说会买组装好的电脑，每台电脑出$500，而且要50台，尽快发货。乔布斯迫不及待地抓住了这个赚钱的机会，开始四处借钱筹集启动资金。正是这个不期而遇的苹果砸中了乔布斯的脑袋，苹果公司诞生了。正如杨所强调的，他们的计划很谨慎，都是些小打小闹，他们并不是梦想着征服整个世界。追随自己的激情是危险的。与大家分享乔布斯故事的细枝末节，是因为细节事关能否找到人生有成就感的工作。例如年轻时的乔布斯接受了他们自己的建议，并且决心只做自己热爱的工作。那么我们今天可能就会看到，洛斯阿图禅修中心多了一位广受欢迎的老师，但他并没有听从这个简单的建议。毫无疑问，苹果公司的诞生并不是出于激情，而是出于一个幸运的转机，是小打小闹结出了意外的硕果。职场竞争力，我毫不怀疑乔布斯最后对他的工作产生了激情。如果看过他所著名的主题演讲，你会看到一位显然热爱自己工作的人。然而这又如何呢？所有的一切告诉我们的只不过是能够享受自己所做的事情。这很好，这条建议虽说不错，但也近乎废话，并不能帮助解答那个我们真正关心的、迫切需要解决的问题：如何找到我们最终会热爱的工作。我们是否应该像乔布斯那样拒绝停留在一个固定的职业上，转而尝试大量的小型方案，然后等其中一个突然成功？在一个大的领域进行探索重要吗？怎样知道何时该坚持，何时该放弃某个项目？换句话说，乔布斯的故事回答了某些问题，却产生了更多的问题。也许唯一明确的是，至少对乔布斯而言，追随自己的激情这条建议并不是特别有用。2. 不要急于寻找，激情是精通的副产品。人们总是急于开始，但这是个悲哀。其实，在从事着有趣职业的那些有趣的人当中，乔布斯寻找满意工作的复杂旅程还很常见的。2001年，4个刚大学毕业的学生开始了一段横穿全国的公路之旅，去采访那些围绕着对自己有意义的东西而生活的人。这群朋友向那些人请教，如何把自己的职业塑造得令人满足。
并把这次旅行拍成了一个纪录片，后来扩充成了一部系列片，在美国的 RRR 供电视网上播放。最终，他们成立了一个叫“寻路之旅”的公益组织，意在帮助那些年轻人复制他们的旅行。寻路之旅的重要性在于，它保存了一个庞大的视频资料库，里面有为这个项目而做的大量采访。对于人们最终如何找到一份有吸引力的职业，如何想深入了解其中的真实情况，这可能是最好的资源。只要花些时间看看这份档案，你很快就会注意到，乔布斯的历程所具的复杂性，与其说是个例外，不如说是个规律。例如，在对公共电台主持人埃拉·格拉斯的采访中，就如何搞清楚自己想要什么和知道自己将来擅长什么，3名大学生迫切地想知道他们的看法。在电影中，人们会说你应该去追求自己的梦想。格拉斯对他们说，但是我不信那一套，事儿是一步一步做的。格拉斯强调，要在某方面有所擅长，这需要时间。他还要详述自己花了多少年去熟悉电台，才得到一些不错的选择。关键是要强迫自己去完成工作，强迫技能形成，这是最难的阶段。他说道。几个采访者备受打击，因为他们可能希望听到一些更鼓舞人心的话，而不是工作是艰难的，所以忍着吧。格拉斯注意到他们的表情，但他继续说，我觉得你们的问题在于，在做所有的事情之前，总是试图抽象地做出评价，这是一个可悲的错误。档案里的其他采访都同样说明，你很难提前预测到自己最终会对什么产生热爱。例如，天体物理学家安德鲁·斯蒂尔声称，不，那时候不知自己要干什么，我反对那些要求现在就要决定将来要干什么的体制。其中一名学生问斯蒂尔，是不是在开始博士研究课题时，希望一天能够改变世界？不，斯蒂尔回答说，我只想多些选择。阿尔梅里克是海峡冲浪板的创始人，他讲述了一个类似的故事来说明自己随着时间的流逝，才无意间找到了激情。人们总是急于开始生活，但这是个悲哀。他对采访者说，我不是一上来就想建立一个庞大的商业帝国，我给自己定下的目标是不管什么都要尽力做到最好。在另一个视频中，在华盛顿州斯坦伍德市工作的著名玻璃艺术家威廉·莫里斯带领着学生们参观他的工作室。那是一个改造过的谷仓，四周是茂密的太平洋西北部森林。我有一堆不同的兴趣，但没有一个重点。其中一个学生苦闷地说道。莫里斯看着他说，你永远无法确定，也不会想确定。这些访谈都强调了很重要的一点，有吸引力的职业通常有着错综复杂的起源，因此不能简单地认为只要追随自己的激情就可以了。这个结论可能会让有些人感到意外，因为他们长期以来陶醉于激情假设的光芒之中。而对于采用严格的同行批评的方法来研究职业满足度的众多科学家们来说，这个结论并不意外。几十年来，他们不断得出类似的结论，但直到现在，在职业咨询这行也没有多少人真正重视过这些。接下来我们要关注的正是这些被忽视的研究成果。有关激情，科学可以告诉你那些真相。为什么有人喜欢自己的工作，而那么多人做不到这点？克利夫笔记对这一领域的科学研究做了如下总结：
职业满意度受很多复杂因素的影响，但是使职业与事先存在的激情相匹配，这一简单概念不在其列。为了更好地了解这项研究所揭示的客观现实，下面列举我看到的比较有意思的3点结论。结论1：职业激情是稀缺的。2002年，一个由加拿大心理学家罗伯特·瓦格朗所带领的研究小组，对539名加拿大学生开展了一项大规模的问卷调查。问卷的设计初衷是为了回答下面这2个重要问题：这些学生是不是拥有激情？如果有，那么是哪些方面的激情？激情假设的核心是假设我们都拥有某种事先存在的、有待发掘的激情。这项研究正是为了检验这一假设。结果发现，在被调查的学生中，84%的人被认为拥有激情。对支持激情假设的人来说，这听起来像是个好消息。但是如果再深入研究一下这些学生的具体追求，就不是那么回事了。前5大经过确认的激情为舞蹈、冰球、滑雪、读书和游泳。这些激情虽然在学生心里的分量很重，但是对于职业选择并没有多大贡献。事实上，在确认出所有的激情中，只有不到4%与工作或教育有关，其他96%都是某种爱好或兴趣，比如运动和艺术。很多人可能一时半会儿接受不了这个结果，因为它是对激情假设的一个严重冲击。如果我们连相关的激情都没有，那么追随激情又从何谈起？至少这些加拿大学生来说，很大一部分人需要一种不同的策略来选择职业。结论2：激情需要时间。耶鲁大学组织行为学教授埃米瑞斯奈斯基一直在研究人们如何看待自己的工作。还是一名研究生时，他便在《人格研究》杂志上发表了一篇极具突破性的论文，探讨工作、职业和天职的区别。按照瑞斯奈基斯的表述，工作是谋生手段，职业是使工作渐入佳境的途径，而成为天职的工作则是组成人生的重要部分，是个人身份的关键部分。瑞斯奈斯基调查了各种职业的从业人员，从医生到程序员再到文员。他发现大多数人可以坚定地将自己的工作划分为3类中的某一类。对于这种划分，一个可能的解释是，某些职业要优于其他职业，例如根据激情假设预测，在与一般激情相匹配的职业人群当中，如医生或教师，把工作真正视为天职的人应该占有很高的比例，而在不那么光鲜的职业，即那种不会有人梦寐以求的职业里，把工作视为天职的人应该几乎没有。为了检验这种解释，瑞斯奈斯基观察一组组织相同、职业几乎一模一样的员工。大学行政助理，他发现一个让自己很意外的结果：将自己的职位视为职业、事业或者天职的工人人数大致均等。换句话来说，工作类型本身似乎并不是一定决定着人们对其喜好的程度。不过，激情假设的支持者会反驳说，像大学行政助理这种职位会吸引各种不同的员工。有的人选择这个岗位可能是出于对高等教育的激情，因此会热爱这份工作。而有的人可能因为其他原因，如工作稳定、待遇不错，误打误撞地从事了这份工作，因此他们有一个较低层次的体验。但是，瑞斯奈斯基的研究还没有结束，他调查了这些助理，想明白为什么他们对
对待工作的态度会如此不同。结果发现，最能准确预测一名助理是不是将其工作视为天职的变量，是他从事这份工作的年数。换句话说，经验越多的助理越有可能爱上自己的工作。职场竞争力，这个结果是对激情假设的又一次冲击。瑞斯奈斯基的研究表明，最快乐、最有激情的员工不是那些将激情化为工作的人，而是那些做得足够久，从而擅长自己所做的事情。仔细想想，这是有道理的。如果有了多年的经验，你就会在自己的事情上做更加出色，而且产生效能感。你还会有时间发展牢固的同事关系，会看到自己的工作给他人带来的巨大好处。且不论这种解释有多合理，重要的是它与激情假设相矛盾。激情假设所强调的是当下的幸福感，而这种幸福感来自于将自己职业与某种真正的激情相匹配。结论3：激情是精通的副产品。在一场题为令人惊讶的动机科学热门 TED 演讲开始后不久，作家丹尼尔·平克在讨论他的著作《驱动力》时告诉听众，过去2年他一直在研究人类行为动机的科学。我可以告诉你，外在动机和内在动机这两者相差悬殊。他说，如果你学习过一些科学课程，你会发现，科学知识和商业行为之间有条鸿沟。他所说的科学知识指的是一个有着40年历史的理论框架，自我决定理论。他所说的可以说，对于为什么有些追求能给人动力而有些不能这个问题，这是目前科学给出的最佳解答。自我决定理论认为，不管是在工作场合还是在其他场合，如果想要获得动机，你都必须满足3个基本的心理需求，而这些需求是个人在工作中感到内在动机所必须的，因此被称为营养物质。其一，自主，感觉对自己的生活拥有控制力，并且感觉自己所做的所有是重要的。其二，胜任，感觉自己擅长自己所做的事情。其三，归属，感觉自己能与他人建立联系。最后一项需求是最不令人意外的，在工作中感觉自己与别人关系很紧密，你会更喜欢工作。前2项需求才比较有意思。例如，自主和胜任显然是相关的。在大部分职业中，如果在自己的事情上能够做好，那么你不仅会因表现出色而获得成就感，而且作为奖励，通常还能更多地掌控自己的职责。这些结果可以用来解释埃米·瑞斯奈斯基的发现，经验更多的助理会更喜欢他们的工作，原因之一可能是胜任和自主需要时间，而这两者会给你带来愉悦感。职场竞争力。同样有意思的是这几项基本心理需求所不包含的内容。请注意，科学家们并没有发现使工作与事先存在的激情相匹配这一点对动机有多重要。相比之下，他们真正发现那些特质更为宽泛，并不指向某种具体的工作。比如，对于大多数人来说，假如他们愿意为达到精通程度而付出努力，那么胜任和自主在很多不同的职业中都是可以实现的。这一信息虽不像要追随自己的激情，这样你就能立即获得幸福那样令人鼓舞，但事实的确如此。换句话说，正确的工作胜过找到正确的工作。